家人们好，我是洪师傅，还在为空间利用发愁。今天带你打造一款超实用的 L 型一体组合柜，它既是落地电视隔断柜，又是衣柜隔断柜，空间利用直接拉满，一个顶俩。从选材料到最后完工，所有施工细节毫无保留全揭秘，全是能抄作业的干货。家人们赶紧收藏，现在就一同沉浸式直击 L 型一体组合柜施工现场，每处细节都是干货，前方高能，全程无尿点，满满的硬核施工细节。虽然时长在线，但每一秒都是精华，考验大家挖宝耐心的时候到了。准备好了就一起冲！
谢家人们的观看。要是你也想持续解锁更多家居装修干货，那就赶紧点个关注，下期内容更惊艳，保证让你眼前一亮。